处理完前后的感觉，整个人变得很有精神，眼睛都亮了，真的。现在整个腰真的完全没问题，恢复了青春的腰体了。何止青春，都是青春。刚出来都有感觉了。我们家就是回到这个刚出生新生儿的身体状态哦。今天的很高，各位吃寿司常想到，疑难问题找波金，找波金了。